老铁们，今天咱们吃三个海鳌虾啊，好久没有吃海鳌虾了。果然一分价钱一分货。嗯，妈，太鲜亮了。别说这好东西就是不一样，看这虾肉晶莹剔透的，配上我这小料汁，我跟你讲，真是绝了。妈，这家伙要不太贵了，我能自己能炫一盆儿。太好吃了，没吃够呢，上街啊，老铁们。